还记得那年圣诞，我们倚着公园暖黄的长凳，路灯拉长了剪影，裹着围巾的你，脸颊泛红，躲在我的臂弯里微微哆嗦。外套摇落，你抬起头，张着大眼，问我：我们会永远在一起吗？说完，你便像蝴蝶一样，翩翩地跳进了街心。那时，我还没来得及回答，却随着一声拔尖的刹车声，你的一生也像是蝴蝶，翩翩地飞向了远方。过了这么多年，现在我也有个喜欢很久的女生。如果我们在一起了，你也会感到开心吗？嗨，你帮我点好了，不然这间店虽然好吃，但我等超久。当然，你不是都点这间店招牌吗？错嘛，还记得我的习惯。哦，对了，你不是有事要跟我说吗？刚好我也有事要跟你说。真的假的？那不然我先讲好了，就是那个我先觉得点好。你不是去打工吗？怎么为什么打电话给我？啊？你出车祸？在哪间医院啊？哦，那个也不用担心了，反正你不是有保一位。好，哪里知道我再说。哦，我现在去找你。好，拜拜。谁啊？我男朋友啊，他出车祸。我原本就要跟你说的，这就是我交男朋友。哦，对，你要说什么事啊？如果不是很重要的，就下一次。没有，你先走，我下次再跟你讲好了。好，那我那份餐交给你处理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这样啊，是因为到了另外一个世界，你也还爱着我，所以才让他也有喜欢的人吗？唉，原本以为今年的圣诞节再也不用这么孤单了。同学，对，同学就是你。圣诞节快到了，你找到伴跟你一起过圣诞节了吗？唉，我觉得我跟他应该永远都只能当朋友吧。请问你是哪位？我是芬特克保险公司的业务，刚刚看你走路失神的样子，觉得你应该需要我的帮忙。你根本就不懂是要怎么帮上我的忙啊！你的心情或许我是不懂，但是我们公司最近有一个很厉害的保单哦，有没有兴趣听听看？要买什么伤害险、什么意外险，这些保单我都有了，根本就不需要。那如果是让你有一个女朋友呢？我对阿姨没有兴趣，谢谢。不是我啦，你听过食物给付吗？我是丰管系出身的，食物给付常听。我们这个专案是食物给付一个女朋友给你哦。如果说你1年内没有男女朋友的话，我们就会让保单生效，也就是说你会有一个机器人女朋友哦。啊？真的假的？要不要看一下我们的行路，跟真人很像哦？是这个哦。对啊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要不要我们坐下来聊一聊？现在跟你详细介绍一下我们这个专案哦。我们这个专案就是透过 AI 机器人，让你在冬天的时候不会觉得孤单寂寞。那给你看一下我们最新一期的机器人。好。大概就是长这样子。而且啊，我看你条件很不错，你帮我填份资料，让我回去给我们公司核保人员审，说不定可以缴最低保险费率哦。这是真的会给付吧？当然啦，芬特克可是一间高度经理的公司呢。你有怎样？没有。没有就好。
方面有点不太懂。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对这方面就是也是略有涉猎啊。就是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想要问的话都可以问我。真的吗？好啊。那个，我肚子有点饿差不多。不然我们一边吃饭一边讨论。好。那走吧。我喜欢你的眼睛，你的睫毛，你的冷傲。我喜欢你的酒窝，你的嘴角，你的微笑。我喜欢你，全世界都知道嘲笑。别闹，我会继续请你准备好。我喜欢你的衬衫，你的手指，你的味道。我想做你的棉袄，你的手套，你的心跳。我喜欢你，全世界都明了。煎熬，别气恼，我多耐心，请你等着瞧。喜欢你在每一刻每一秒，喜欢你在每一处每一角，喜欢你已变成习惯，难以戒掉。我都喜欢你，我不知道。怎么了？你脸我跟梦洁分手。怎么会？都是他啦！我叫他圣诞节的时候要穿圣诞老公样子来见我，他竟然拒绝我平常我叫他帮我背包包、绑鞋带、背我上山，他都愿意的。现在竟然为了这小小的要求拒绝我，而且，等等，我受不了了。难道你忘前几任教训了吗？上任不就是因为他不小心把巧克力蛋糕买成咖啡口味，你就当天对他发脾气，所以他当然跟你分手啦。本来我还很担心你的教授应该没有男生能够忍受，现在好不容易让你遇到梦洁，温柔体贴，又愿意包容你的任性，结果你却变本加厉。我真是，算了，你自己好好反省一下。我等一下还有课先走。唉，果然我还是太天真了吧。就在我以为找到真爱，可以跟他在一起一辈子，才发现依恋他根本就不适合我。如果文君还在这里，等一下。嗨，我是你的机器人女朋友。你好，我是你的男朋友。我喜欢你。哇，这太厉害了吧！我喜欢你。不然笑一个嘛？还是原本那样就好了。好，我看时间其实也差不多，不然我们先回家好了。梦洁，你竟然再也没回来找过我，难道我亲自找你认罪吗？你怎么知道这个？怎么了吗？我不能来吗？难道这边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地方吗？我扫完房间了。你竟然是因为有小三才离开我，你这个渣男，就我没什么好东西，你这负心汉！我才不是因为他才离开你，当初说要分手也是你说要分，现在又来闹，到底是想怎样啊？在你说决定分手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决定再也不回头了。还有，他才不是小三，他只是个机器人。不要吵架。我才不管他是什么东西，我今天来这边就想跟你复合，你难道看不出来吗？而且，就算我做错，我已经反省过了，难道这样还不够吗？你只想占有我，利用我，再当回以前那个什么都听话的工具而已吧。
这1年来，我早就对你没有爱了，你还是走吧。过分！梦洁不哭。喂，您好，这里是芬特克保险公司，请问是陈梦洁先生吗？是，你好，你好。刚才你们所有的对话都已经被我记录下来了。我是保险公司的特派调查员，负责追踪保护的感情状况。陈梦洁先生，你涉嫌对保险公司不实告知，违反核保条件1年内的有前任女友，因此单份保险的给付无效，请你到保险公司一趟，我们必须收回你的保险给付继续人女友。徘徊着的，在路上的，你要走吗 ？Via Via， 易碎的，骄傲着，那也曾是我的模样。沸腾着的，不安着的，你要去哪？